那天早上，我只是想把衣服洗了。天气很好，阳光从窗户照进来，洗衣房里有一点淡淡的洗衣液味道。我把自己的外套和几件家居服放进洗衣机，手刚碰到按钮，儿媳就从楼上下来。她看见我，马上说：“妈，你别碰洗衣机。”我愣了一下，她又说：“你的衣服颜色深，会染色。”那句话声音不大，可我听完以后，手就慢慢放下来了。我突然觉得，好像不是衣服会染色，是我这个人在这个家里已经开始显得不合适了。刚搬来和儿子一起住的时候，我其实很怕麻烦他们，怕自己东西多，怕自己生活习惯和他们不一样，也怕儿媳觉得我住进来以后家里不方便。所以我一直很小心。吃完饭，我会把碗洗了。客厅没人坐，我也会顺手收拾一下。看见洗衣篮满了，我也会想着，反正我在家，就帮他们洗衣机。以前在老家，一家人的衣服都是我洗的。儿子的校服，他的袜子，冬天厚厚的外套。那时候洗衣机一响，我就觉得家里有人气。可到了这里以后，我慢慢发现，有些事情不是你愿意做就能做的。那天早上，儿子和儿媳都出门早，孩子上学前换下来的运动服还放在洗衣篮上面。我看了一眼，想着今天太阳好，洗完晾一晾，晚上就干了。我先把孩子的衣服拿出来，又看见旁边有儿子的衬衫。我不敢乱洗，怕缩水，怕洗坏，于是我只拿了自己的衣服，一件深蓝色外套，2件家居服，还有一条裤子。我想着，我只洗自己的，总不会有什么问题。洗衣机上那些英文按钮，我看得不是特别懂，但儿媳之前教过我一次。普通衣服按这个，快洗按那个，水温不要太高，我都记着。我还特意把洗衣液倒得很少，怕泡沫太多，怕他回来又觉得我不会用。我刚把门关上，手还没按下去，儿媳就从楼梯上走下来，她手里拿着手机，像是刚想起什么事。看见我站在洗衣机前，她脚步停了一下，然后马上说：“妈，你别碰洗衣机。”我回头看她，我说：“我洗一下自己的衣服。”她走过来，看了一眼洗衣机里面，“你的衣服颜色这么深，会染色。”我赶紧说：“我没有和你们的放一起，都是我自己的。”她还是把门打开，把里面的衣服一件件拿出来。深色衣服不能这样洗。我站在旁边，有点不知道该把手放哪里。我说：“那你教我，我下次分开。”她说：“不用了，你放着吧，我有空再洗。”她把我的衣服放回篮子里，动作不算粗鲁，可也没有一点犹豫，好像那几件衣服已经不应该出现在洗衣机里。我看着她把洗衣机门重新关上，那个声音很轻，咔嗒一声，可我心里像被关在外面。我说：“我只是想自己洗，不想麻烦你。”她没有看我，她一边擦洗衣机边缘，一边说：“妈，不是麻烦不麻烦，是这些机器你不熟悉，洗坏了也麻烦。”我听着点了点头。我说：“好，那我以后不碰。”这句话说出口的时候，我自己都觉得有点轻，轻到像不是在说洗衣机，是在说这个家的很多东西，我以后都不要碰了。那天上午，我把自己的衣服重新拿回房间，原本想搭在椅子上，可想了想，又放回了袋子里。几件衣服其实不脏，只是穿过了几天，想洗一洗。可经过刚才那一幕，我突然连它们都不想拿出来了。
我坐在床边，听见楼下洗衣机开始转动，轰隆，轰隆，声音很规律。我以前很喜欢这种声音，觉得衣服在洗，日子也在往前走。可是那天，我听着听着，心里只有一种说不出的尴尬。原来同住在一个家里，有些东西也是分开的。他们的衣服，我的衣服；他们的习惯，我的习惯；他们的生活，和我暂时借住的日子。中午的时候，儿子打电话回来，问我吃饭没有。我说吃了。他又问，妈，你声音怎么不太对？我说没事。他说，你是不是又想家了？我笑了一下。我说没有，其实我不是想家，我是突然想起以前的家。那时候洗衣机放在阳台上，我洗衣服的时候，儿子总会把袜子偷偷丢进来。有时候我说他，你袜子怎么又乱放？他就笑嘻嘻地说，妈，反正你会洗。那时候我嫌他懒，可现在想起来，那种被依赖也是一种亲近。人老了才明白，不是所有麻烦都会让人累，有些麻烦其实是在告诉你，你还被需要。下午孩子放学回来，在门口换鞋的时候，看见我房间门口的袋子。他问，奶奶，这是什么？我说，奶奶的衣服。他说，为什么不洗？我还没回答，儿媳刚好从厨房出来。他说，奶奶的衣服要分开洗，不然会染色。孩子哦了一声。过了一会儿，他又问，那奶奶的衣服不能和我们的放一起吗？空气一下安静了。儿媳看了孩子一眼，不是不能放一起，是要分类。孩子点点头。可我听见那句不能和我们的放一起，心里还是轻轻动了一下。小孩子不懂分类，他只是把大人的话说成了最直接的样子。晚上吃饭的时候，儿子回来了。孩子突然说，爸爸，奶奶的衣服不能和我们的洗。儿子抬头看我，又看了看儿媳。他问，怎么回事？儿媳说，没什么，就是深色衣服怕染色。我马上接了一句，是我不太会分，以后我注意。儿子没有说话，他低头吃了2口饭，然后说，妈以前在家洗了我那么多年衣服，怎么会不会洗？这句话一出来，餐桌上安静了。儿媳脸色有一点不好看。我赶紧说，不是这个意思。现在的衣服贵，机器也不一样。我怕他们吵，更怕一件小事，最后变成全家的不舒服。可儿子那句话，还是让我心里热了一下。原来他还记得。记得那些年，我也不是一直都不会。饭后，儿媳没有马上上楼，她在厨房洗碗。我走进去，想帮她擦桌子。她说，妈，放着吧。我停了一下。她又说，今天早上我说话可能急了。我看着她，她把碗放进架子里，声音低了一点。我不是不让你用洗衣机，我是之前有一件白衣服被染过，所以有点紧张。我点点头。我说，我知道你不是故意的，但是你说别碰的时候，我心里还是有点难受。他没有反驳。过了一会儿，他说，那我明天教你怎么分模式吧。我说，好。其实我想学的不只是洗衣机，我想学的是，在这个家里，哪些地方我可以碰，哪些地方我碰了会让人不舒服。第二天上午，儿媳真的教了我一次。深色衣服放一边，浅色衣服放一边，毛巾单独洗，孩子的校服用轻柔模式。他说得很细，我听得也很认真。他还拿了一个小篮子给我。
妈，以后你的衣服可以先放这里。我看着那个篮子，心里说不出是什么感觉，有一点安心，也有一点酸。因为有了这个篮子，我的衣服终于有地方放了。可同时也像是在提醒我，这是我的一小块地方，不要越过去。后来我还是会洗衣服，每次按下按钮前，我都会多看一眼，不是怕机器坏，是怕自己又做错什么，怕一个不小心，把这个家好不容易维持的平静，洗出一点颜色来。人有时候不是被一句话伤到的，是被那句话背后的距离轻轻推开了。没有争吵，没有指责，甚至没有一句你不要做，只是你别碰。那天我站在洗衣机前，看着自己的衣服被一件件拿出来，我才第一次意识到，原来在一个家里，有些边界不是画在地上的，是藏在生活的小事里。谁可以用什么？谁可以碰哪里？谁的东西要分开放？如果有一天，你只是想洗几件自己的衣服，却被人说你别碰，你会解释一句我会小心，还是像我一样，把手慢慢放下来？这里是屋檐下的情感，我们讲的不是一台洗衣机，是那些住在同一个屋檐下，却慢慢被分开的心。我们下期再见。